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节目，我是主播大熊。今天和大家分享以下内容。一，截至基辅时间4月20日早上，俄军在战争中损失了750名军事人员。此外，乌军摧毁了8辆坦克、21辆装甲战车和20套火炮系统。二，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称，在过去的一天里，前线共发生的102起战斗冲突，俄罗斯人发动了29次导弹袭击，搞了67次的空袭，还用多管火箭系统啊，向乌克兰军队的阵地和人口稠密地区发射67次。在南曼前线，俄罗斯人在特维尔多、赫里伯夫和克里米纳，以及扬伯利夫卡、特尔尼和托尔斯克附近袭击了乌克兰阵地13次。在巴布特前线，乌克兰士兵击退了比洛霍里夫卡和上卡米扬斯克、斯皮尔内、恰西夫亚尔、伊万尼夫斯克和克里什基夫卡附近的23次袭击。在阿夫迪夫卡前线，乌克兰守军击退了新卡利诺夫、奥克雷特、贝迪奇乌曼斯克、新巴赫穆基夫卡、普尔沃麦斯基和内维尔斯克附近的31次袭击。在新帕夫利夫卡前线，乌克兰国防军继续在新米哈伊利夫卡、波贝达和乌罗扎因附近阻挡俄罗斯人。俄罗斯人在空中支援下，在那里23次尝试突破乌军的防御。在奥里西夫前线，俄罗斯人在斯塔罗麦奥尔斯克附近和维尔伯维西北部附近5次袭击了乌克兰守军的阵地。在赫尔松前线，俄罗斯军队啊继续试图将乌克兰部队赶出第聂伯河左岸的立足点。在过去的一天里，他们发动了7次不成功的袭击。乌克兰空军袭击了俄罗斯军事人员集中的6个地区和一个属于俄罗斯人的指挥所。三，4月19日至20日晚上，俄罗斯军队用弹道导弹和制导导弹轰炸乌克兰，其中2枚被击落。乌克兰空军指出，俄罗斯人用3枚伊斯坎德尔 M 弹道导弹、2枚从俄罗斯比尔格勒德州发射的 S-300、S-400 防空导弹和2枚从黑海发射的 KH-59、KH-69 导弹发动了攻击。乌克兰的防空导弹部队摧毁了2枚 KH-59、KH-69 导弹。此外，3架侦察无人机在南部战线被摧毁，2架海燕石和1架超级摄像机。乌克兰特种部队内部的消息人士告诉《基辅邮报》，乌克兰利用神风敢死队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军工联合体的能源供应设施。该行动导致俄罗斯境内的变电站和燃料储存基地受损。早些时候，俄罗斯国防部报告说，神风敢死队无人机袭击了几个燃料和能源综合设施。据报俄罗斯8个地区的大规模的无人机袭击，是国防部主要情报局、乌克兰安全局和特种作战部队参与的联合行动，主要目标是破坏支持俄罗斯军事工业设施的能源基础设施。据报道，袭击发生后某些地区出现了电力和供水中断。消息人士表示，由于这次特别行动，至少有3个变电站和1个燃料储存基地受到影响，导致了火灾。具体来说，目标包括斯摩棱斯克地区的油库以及卡卢加和布良斯克的变电站。比尔格勒德州州长维亚切斯拉夫·格拉德科夫证实，能源基础设施发生火灾，而俄罗斯电报频道的报道显示，布良斯克州维格尼奇的一个变电站起火。在卡卢加地区，州长弗拉迪斯拉夫·沙普沙报告说，由于变电站附近的无人机爆炸，马洛尼罗斯拉维茨地区的能源基础设施遭到破坏。在斯摩棱斯克地区，州长瓦西里·阿诺辛报告说，卡尔德莫夫斯基区的一个燃料和能源综合设施遭到袭击。当地的 TJ 频道分享了显示袭击后果的视频和照片。据目击者称，无人机瞄准了卡迪莫沃油库引发了火灾，以及另一个燃料和能源设施内夫蒂卡。卡迪莫沃油库由卢克石油中心石油公司有限责任公司拥有，距离乌克兰边境约284公里。据报道，莫斯科地区以及比尔格罗德、库尔斯克、图拉、
和梁赞地区发生了俄罗斯防空系统的爆炸和活动。一位消息人士告诉基辅邮报， SBU 无人机通过成功瞄准对俄罗斯军事设施运营至关重要的基础设施，再次证明了他们的有效性。俄罗斯官员报告说，4月19日晚和4月20日凌晨，50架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的八个地区，导致几个能源基础设施受损，一个定居点发生火灾并造成人员伤亡。据称啊，俄罗斯防空部队在一夜之间拦截并摧毁了50架无人机，分布如下：一、比尔格罗德地区上空有26啊；二、布良斯克地区10；三、库尔斯克地区上空8；四、图拉地区上空2；五、斯摩棱斯克、梁赞、卡罗加和莫斯科地区各1。俄罗斯和北约之间可能发生战争，波罗的海国家可能受到威胁。如果乌克兰不抵抗，对抗是可能的，这是泽连斯基在接受巴西记者采访时说的。他说，虽然我会说如果我们不承受这一切，但我相信这不会发生。当然我们假设我们无法承受这一切，那么俄罗斯下一步就没有太多的地方可走了，他们会来到波罗的海国家，无论人们是否愿意，他们都说这不会发生。所有这些争论都是多余的，他们肯定会来，因为他们需要向前走。他说，所有帝国都走这样的路，对于某某来说，反对不会发生重大对抗的国家是最安全的。根据泽连斯基的说法，某某不会重蹈俄罗斯在乌克兰的覆辙，他说他不会第二次重复这样的错误，因为对于一个较小的国家来说更容易，更少的保护，更少的人，更少的武器，这将是一个在前苏联内的国家。波罗的海国家属于这种情况，他会去那里。泽连斯基指出，如果波罗的海国家遭到袭击，西方军队将很难击倒俄罗斯人。他说，这将是一场俄罗斯与北约的战争。当然，如果乌克兰不抵抗，就会发生这种情况，然后将是俄罗斯对北约国家的胜利，然后将重新分配世界各地的领土。他说，来自伙伴国家的军队可以帮助乌克兰击落敌方导弹，就像袭击以色列一样。他说，关于我们领土上的部队，什么部队啊？以色列发生了什么？飞机，发射导弹的飞机。例如，如果我们得到法国、德国、波兰、英国的飞机，那么在他们国家的领土上升空的飞机是谁的并不重要。如果这架飞机在我们的邻国领土上空升起，并击落了肯定会飞越乌克兰导弹，但也可以飞到这些领土上，正如在波兰和罗马尼亚发生的事实已经记录的那样，那么让他们击落这些导弹，我只会对此表示感谢。如果我们有这样的建议，那为什么不呢？同时泽连斯基指出，他没有听到法国总统马克龙向乌克兰境内派遣军队的提议。他说，法国军队将来到乌克兰领土并与我们一起对抗俄罗斯的信号，我没有从伊曼纽尔那里听到这个消息。乌克兰有兴趣让巴西参加将于6月份在瑞士举行的全球和平峰会。他强调说，乌克兰对巴西，特别是卢拉达希尔瓦总统积极参与第一届全球和平峰会感兴趣。他说，我相信他在那里的出现，以及世界上任何受到邀请的任何国家的领导人的出现，都表明他们这些人想要和平，希望这对乌克兰来说是公正的和平。英国国防情报局对乌克兰昨天首次击落图二 M3 战略轰炸机发表了如下评论。2024年4月19日俄罗斯使用图二 M3 战略轰炸机对乌克兰南部的目标进行空袭。乌克兰国防情报局宣布，他们击落了其中的一架轰炸机。网上流传的报道似乎显示一架逆火在空中失去了控制，然后坠毁在了田野里。俄罗斯国防部证实一架逆火坠毁，
搜救任务正在进行中，但没有承认是被击落的。然而，几乎可以肯定的是，关于使用 S-200 导弹的报道是准确的。这是乌克兰对俄罗斯空军的又一次成功行动。该系统可能于2024年2月23日乌方击落俄罗斯 A-50 远程预警机的系统相同。这是乌克兰防空系统击落战略轰炸机的首例。迄今为止，俄罗斯很可能已经损失了至少100架固定翼战斗机。乌克兰空军发言人称，这是这场战争的一个转折点，意义重大。普达诺夫称，乌方蹲点了一个星期才等到那架图二 M3 出现在可以伏击它的路线上。换句话说，那架图二 M3 是以乌空军期待的方式，在正确的时间出现在正确的路线上。今天就聊到这里吧。节目最后，恳请宽裕的朋友啊，给大熊一些打赏。做视频已然不足以糊口了。最近呢，因为俄乌话题日趋敏感，视频被大量黄标，流量也急剧下滑，所以恳请大家能够多多支持啊！国内朋友可以扫频道主页的赞赏二维码进行打赏。在此，大熊向大家表示真挚的感谢。我们下期见。